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7月19日暗新闻，我是朱永晓。先来关心国际大代志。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昨日内容替人做讲，结局互枪杀过身。护送安倍遗体车队对内容的病院在7点钟已经把遗体送倒去伊东京的厝。伊的丧礼按算伫7月12日伫东京举办。真侪民众也到安倍互当时的所在献花致哀伊。护送安倍遗体车队，日本当地时间早到透早6点离开内容挂入医科大学附属病院了后，经过大约7点钟的车程，一路在伊的家后安倍昭惠陪伴伊。伫当地时间下晡1点半到安倍战死前，位在东京涩谷的徛街，多名自民党议员去迎灵，现场也拢是贵安甲媒体人员。日本首相岸田文雄甲自民党要员，早到下晡也陆续到安倍徛街去致哀。自民党总部也讲半旗来表示哀悼。安倍是日本在位上久的首相，虽然伊的政绩有人讲好，有人讲歹，不过对着日本的内政甲外交做出巨大贡献。西讲悲剧发生了后，有不少日本民众对七月暗时一直到初九，纷纷来到安倍被射杀的所在来致哀，形成长长的献花队伍。民众双手合起来祝福这位前首相。有一寡民众甚至挑工坐飞机赶来，对着目前当时的贵安部署，不少民众也感觉安尼安排唔对。もうどうにも辛くて何かできることないかなと思ってせめてお花だけでもって思って今日飛行機に飛び乗りました。SP のね、警護体制問題あると思いますよね。やっぱり背中側からやっぱり背中合わせにやっぱり後ろの方も警護すべきじゃないですかねやっぱりね。それをしてれば防げたことだと思うんですけど。歴代最長でね総理をやられていた方なんですけど、私としてはねまた体調が良くなったのでさらに再々登板という3度目の期待はしていたんですけども、このようなねことになってまだ67ってまだまだ政治家としては若いと思うんで本当に残念です。根据安倍晋三的故事，日本山口县下关市的事务所对着安倍后事安排，7月10日身体安倍来进行守暝，丧礼1月12日来举行，由伊的家后安倍昭惠担任丧主。自民党相关人士表示，丧礼会场预定是在东京的正常时，同时伫下关市的事务所也来设置献花台。公视新闻郑元庆报道。台湾有真侪民众去到日本驻台代表处献花，对安倍死表达遗憾和唔甘。总统蔡英文也宣布讲，伫7月11日迄天，政府机关、公立学校拢爱降半旗一天，来感念安倍对台湾的友善和付出。也有立委呼吁讲，总统爱派代表团去日本哀悼。民众摕着花束到日本台湾交流协会悼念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感谢伊对台湾的付出。在世界上，他帮助很多国家，然后我觉得他是一个还蛮和平友好的，对各国都蛮和平的首相这样。台湾各界都唔甘安倍过身，总统蔡英文宣布，各级政府机关、公立学校伫7月11日落半旗一天，来感念日本安倍晋三前首相一生对台湾的贡献。民进党立委也呼吁总统派代表立法院组团到日本来致哀。那除了降半旗以外呢？我相信会尽数挑选一定层级以上的全权代表，向安倍跟他的家属以及日本政府表达我们台湾最大的哀悼之意。不过，落半旗纪念日本下任的首相也引发无同的意见的讨论，出现失去立场的质疑。驻日代表谢中廷初9是伫东京开记者会，感念安倍对台湾的友好。伊的过身是日本的不幸，也是国际民主阵营甲台湾重大损失。我们代表处今后也将深化台日的友好关系，绝对不让善的循环因为暴力而终止。现在安倍呢，这个过世之后，那其实岸田呢，在他的原来的这个政权的一个运作，还有包括对外的关系，包括两岸的关系，其实通通不会去有太大的改变。未来台湾甲日本的关系是毋是有变动？学者分析，即阵岸田的政治稳定，美国甲日本同盟的态势也未改变，相信对台湾甲日本关系未有相大影响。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国内疫情，今日增加28028例本土，这是降到3万例以下。中当中有196例，死亡个案是94例。当中有一例是囡仔Miss C的个案，囡仔当中的总病例数也累积到93例啊。另外，昨是自 Novavax 的第一天，全台湾就1950几个人来注射。
新冠本土疫情继续降温，初到拜六新增加28028例本土病例，全台湾只有新北市病例数超过4000例，中重症有196例，死亡是有94例。14位死亡的个案，其中有91人，约97%有癌症等重大疾病或慢性病史。在疫苗接种上，有63人，约67%未打满3剂疫苗。重症个案内底新增加一个儿童，Miss C 个案是一个8岁查某囡仔，本身无慢性的病史，有做过1档的疫苗。6月初早确诊好了后，6月底佫出现发烧、嗽、流鼻水这症状。7月初挂急诊，因为化验指数升悬，医师怀疑是 Miss C 的个案。这是国内第34例 Miss C 个案，这波疫情儿童重症总计有93例。住院后因血小板减少、发炎指数持续升高，同时心脏酵素升高，怀疑是 Miss C。另外，7月开始做的 Novavax 疫苗，头一天全台有1952人注射，总计国内疫苗的注射率，头一剂是91.37%，第二剂85.06%，第三剂是70.58%。记者综合报道。台湾机车路权促进会和一寡民间团体今仔下晡办游行，争取机车的路权。超过3000台的奥多摆上车路，要求讲奥多摆咧倒滑的时，免阁徛到等待倒滑的区，阁有车路莫阁专工分禁止机车安尼一条。交通部讲，主管机关会使伫安全的状况之下来参详开放。不过，重型机车要上国道，这是阁需要讨论。支持重机上国道。支持甲生活活动的骑机车的人汇集在恢复园区头前来画口号。台湾机车路权促进会甲侪民间的交通团体，初到发起交通戒严大游行，要求重视机车的路权。受限于机车的一些使用状况，所以其实开车的人其实也很难受。你把那么多摩托车全部都赶到路最小的地方，那发生车祸在那边怪摩托车说为什么那么常发生车祸？车队一路经过中山北路这市区主要道路，汇集到凯道。主办单位估计超过3000位支持者以行动来参加。因为不管交通部的机车管理的政策，放大机车造成事故的数例。台湾机车路权促进会要求，应该爱甲机车使用者这个权利还予机车族。台湾的社会每年发生的交通事故其实有3000多件，这些我们都认为是国安危机。对着机车权益，促进会要求开放自由跆拳、废除禁行机车，也有稳准重型机车上国道这5大诉求。另外，交通部表示，对着开放自由跆拳、废除禁行机车，各道路主管机关会使依照权责来研议，也毋过前提是爱顾及这个安全的问题。直接左转就要考虑到，是不是对于交通安全，尤其机车的行车安全。是会有顾虑。另外，对着重型机车上国道，交通部表示，即阵检核的指标拢无达到标准，也继续沟通建议。另外，对着台九线苏花界甲南回界开放普通机车这议题，拢爱进一步来评估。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头一粒混合类卫星载具的火箭，正常伫5月份取消发射，本来是改做今仔清早6点要伫屏东发射。邀真侪民众天色未光，就伫现场咧期待。想袂到火箭又搁出问题啊！要延到明仔载，同款是透早6点伫同个所在来发射。透早就有真侪民众伫屏东旭海火箭发射场袅袅看，因为台湾头一支混合式类卫星载具火箭，按算初到早起6点发射，一声袂少火箭迷来看这届发射。平常对这非常有兴趣啊，然后也在做相关火箭的研究计划，然后听到 ARC 有这个发射计划，当然就马上就冲过来。这项科技研发火箭计划原本定伫咧今年5月份，由阳明交大精湛火箭研究中心简称 ARC 负责这篇发射的任务。不过，迄当阵尾也是取消，延到7月初9搁一届来挑战。想袂到，搁因为氮气分离接头发生问题，研究团队决定搁延后1天，车闸共一个时间再搁发射。分离接头是我们起飞前一定要释放的一个机构。那如果那边异常的话，其实我们火箭放飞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就后来还是决定就延到明天来进行发射。我们从早上5点等到现在快8点了，结果因为发射取消，所以有点失落。但明天早上应该还是会再过来。研究团队强调讲，准备的工作会继续进行，让火箭维持在上好的状态，顺利发射。这个发射的目的是为了测试火箭导航飞行控制能力，也有飞行模拟停息的准确度。
未来所有控制技术，拢会当移师去卫星载具火箭顶悬，是台湾太空产业的一大步。记者综合报道。搁倒来看在地消息，第14架线合环线的路段路是真矮，车位搁无够，近摆若小架就会停停大塞车。南投的林管处是讨论讲，要甲4边3个免钱的停车场，拢改做爱收钱，才袂有人占位上久。不过业学者建议讲，应该配合公车，或者是鼓励民众3、4个人坐一台车来消透车阵，解决问题。透过这时间式的画面来看，休困日的头一天，合欢山昆阳停车场都已经插，要找无停车位的车卡伫车路的，遐若小风口停车场嘛已经拢停满啊。另外伫合欢山庄边啊，嘛是规个塞车，坐车是袂顶袂动。便若到休困日，合欢山塞车就塞甲。为着要解决这个乱象，南投林管处按算停车开始爱收费。之后，为了提高停车场的周转率跟使用者付费的原则，将会邀集相关单位研议收费的可行性。南投林管处表示，合欢山的停车场，一般的拜六礼拜或者是连续假期，停车位就真好找。前一阵仔山顶布餐会大开，逐工人甲车是拢靠。山区第14架线差不多拢交塞车，违规停车的乱象是真严重。目前拢总有3大的停车场，有150个停车位拢是免费的，希望会当用收费的方式来提高停车位使用的效率。不过民众是有无同款的看法。合理啊，现在哪边停车场都要收费啊。收费的话，他们只是让更多的人没有进去里面停，就随便停路边而已，因为他要收费。学者表示，第14架线合欢山的路段本身路就无偌宽，车流袂大港，车若多就塞。若增加停车场无共车使用的频率，短期内可能会有效果。建议应该配合公共运输等的措施，减少民众家己塞车的机会。公车的话可以继续行驶，不用占用停车位。那其次的话是鼓励共乘机制变成3人4人一部车这样可以减少这个车位的一个占用。黄正聪表示，影响受落来旅游的大月，长久来看，要是爱评估伫适合的地点扩建停车场。目前除了降低民众家己塞车的机会，也有配相关管制的措施，才会当豆解决交通的乱象。记者综合报道。新竹新丰庙受到疫情的影响，中元节活动已经停办2档，今年总算要来办。过程分做开福门、野鸡、插野暗访、出巡警告4个部分。其中野鸡改下，但概拢有上千人来报名参加，然后彩的盛况也互在地真期待。精彩表演宣布，今年的新丰节活动正式恢复举行。因为疫情，新丰节进行小连续2年停办。新丰节主要活动野鸡改下，台北起因9000人参与，代表为家己过去1年来所犯的罪恶赎罪。在家就是说承认有罪，然后我们最后到北韩的时候再脱家，把你的罪过脱掉，这个含义都有点缩小，但是我们最主要的康家跟这个7月初这2个部分去说。新竹新丰庙已经有270万年的历史，也是在地人非常重要的信仰中心。今年的中元节新丰出巡，更加是新竹人重要的宗教盛会。康家，那已经是成为这个新竹市唯一指定的所谓的这个民俗类的文化，无形的文化遗产。今年的新丰节活动对7月28开始，邀请民众做伙来参与活动，感受特有的宗教文化。记者对君和新竹报道。对哈佛毕业真出名的建筑师张兆康，伊是伫中国出世，不过伫台湾、香港、纽约拢是有伊的作品。10多年前，伊捌行脚到台湾，参与东海大学的校园规划。代代阁有一栋是满满拢是空的建筑，也是伊独有的设计。文化部最近伫国父纪念馆办展览来纪念伊，咱做伙来看。这个坑道头边雨伞形的建筑上外层留一座走廊，适合台湾雨季到日头炎的气候形态。顶头一沿搁一沿有大好悬，通看出华人木质的建筑风格。这是1958年东海大学活动中心改造计划，处处拢通看到建筑师张兆康的远见。在设计东海这些建筑之前，他其实只有6年的实务经验，做出来的东西已经是超越我们
在学习这个阶段能够达到的一个程度。张兆康去互外界看，这是华人近代建筑史史上上传奇的建筑师。1922年伫咧中国出世，不过住伫咧香港的时间较久。1949年，伊进入哈佛建筑设计研究院。1954年，受贝聿铭的邀请，甲陈其宽斗阵做东海大学创校建筑的工课，包括台大通拖洞洞馆、甲台北嘉新大楼，伊拢有出着力。在从事建筑设计，哪怕是王大王这件建筑，在传统现代之间，都有一个非常非常辛苦的文化的纠结。伊兴趣内底有两种文化啊，一个就是华人的这个文化，伊到尾啊，佫去接受很现代化的西方的前卫教育，啊，你做出来的物件会做主人的。张兆康甲设计国父纪念馆的王大宏，拢是接受包豪斯美术学院教育的第一代华人建筑师。为着纪念张兆康100岁生日期，文化部伫咧国父纪念馆办个人展，回顾这位华人文化的浪漫主义者替建筑界所做的贡献。记者阿明真正派文台北报道。最近天气有影热，咱做伙来看气象资料。北部地区是26度到35度，中部地区是25度到34度，南部地区是25度到35度，东部地区是26度到34度。外岛地区是26度到33度。再来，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台湾的农业欠工的问题真严重，屏东有一间智慧农业学校，利用科技帮助农民来做事，解决这个问题。稍等下7点半，青春咱的网，带大家来看这间学校安怎甲农民斗骹手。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朱永晓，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